这回咱们来点粉条啊。最近这两天天气太热了啊。我们内蒙这边刚过了小暑，这个体感温度感觉像是已经入伏。目前的温度30多度啊，阳光特别的多，而且分量特别充足，把我们晒得特别的火，像是人间的炼丹炉，被热浪一直追逐，而且无计可以消除。为今之计，只有待在空调房里边百无聊赖。咱们简单吃一个辣爽过瘾的冒菜，好好的发发汗，让自己浑身通泰，浑身通泰。我这西北人的口音啊，多少有点咬字不清啊。OK， 现在开始做。苦海翻遍愛恨，夢世界難逃避命運。还是老规矩啊，首先登场的是咱们的毛肚百叶。把毛肚给它切成细丝儿，小百叶，咱们也给它切成小细丝儿。接下来准备点小蔬菜，我们的娃娃菜，给它切成小细条，然后把根儿给它去掉。来点生菜，金针菇 see you tomorrow， 小平菇，小豆芽。再来点小豆芽，拿小香菇点缀一下。咱们拿小香菇点缀一下，这菌类还是人类的好朋友啊。准备个小葱，咱们给它切成葱花。这运输途中啊，舟车劳顿，好像已经不复往日的风采了。锅里边稍微来点油，咱们把切好的葱花下到锅中，葱花给它爆香，来勺郫县豆瓣酱、辣妹子辣椒酱，再来点我们本地的鲜辣酱。锅里边稍微来点水，再来一块火锅底料，来点蚝油，一点点盐，小鸡精。盖盖小火啊，咱们先给它咕嘟15分钟。15分钟以后啊，咱们把里边的料渣给它捞出来，然后把蔬菜下到锅中。接下来咱们把毛肚百叶下到锅中，烫10几秒钟。然后准备点蒜末和葱花，然后准备点辣椒面，一点点做的小鸡麻。然后咱们给它倒上热油，哈喽，大家好，今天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。这个要有点香菜什么的点缀一下，就完美了。这冒菜主角啊，就是这碗米饭。归根结底啊，它还是为了下饭。这属于它的魅力和天职啊。浸满汤汁儿。哇，太完美了！喝口水顺一顺。哇，咱们这回啊，
来点猛的。哇呀，这口下去啊，简直热辣滚烫。我去，可能镜头的表现力啊还是不够完美啊，这火辣辣的感觉啊，真太爽了。哇，一口下去啊，热辣滚烫。这回咱们来块儿，这回咱们来点粉条啊！味道美不美啊？这关键看鸭腿啊！咱们来只这种小鸭腿。来条腌黄瓜，再来点毛肚百叶。哇，这点烫的有点老啊。哇，好爽！来溜生菜，我这个生菜真是王者，里边辣油精华什么的都被它吸走了。
今天早上岳父大人送来一件羊肉，咱们今天啊简单吃一个水盆羊肉，暖和暖和。小羊先给它分割一下。然后小羊脖给它卸下来。把羊排分成2块。买这洋葱失败了，兄弟们，但好像情况没那么糟啊。咱们把这一片切了，里边好像好一点，应该是这个洋葱受冻了。咱们把葱啊，给它切成这种小的斜刀片。小姜。姜咱们给它切成小细丝儿，充分揉搓一下。其实就是借一借它的味儿。咱本地羊肉啊，就算什么都不放，味道也很棒。单撒一把盐，来点孜然和辣椒啊，也是相当美味的。咱们把这个小羊肉啊、小羊腿儿，为它改了下刀，放到锅中。小羊排。水开后啊，咱们把这个小胡沫给它打一线线，然后来点红葱，来点姜，准备点香料啊，两姜、草果、白芷、小茴香，再随随的来一点干辣椒。其实我们本地羊肉啊，用料不用这么复杂，就会味道特别棒。但是做水盆羊肉啊，它的配料相对复杂一点。而且还放八角，我们本地羊肉是万万不可以放八角的，所以我没放。OK， 咱们开锅给它炖上20分钟啊，然后盖盖儿给它炖上1个小时。突然想起来忘了放盐了，咱们给里边稍微再来点盐。接下来咱们的羊排也腌的差不多啊，咱们给它开烤。然后咱们的小羊排给它烤上1个小时。死心不最后，放情不是洒脱。现在这个时段是幸福的等待时间。小羊排啊，烤的相当到位了。哎，这不是烧烤料，这是烧烤酱。撒点孜然和辣椒面，还有烧烤料，相当完美。咱们这个羊肉也差不多啊。说实话，今天这羊肉不赖啊，咱们给它切成小片儿。呀，这还有脆骨。这一块是腿肉啊。这么切羊肉啊，让我想起了那个《新龙门客栈》里边那个切羊肉那大哥，刀法超快，太烫了，太烫了，兄弟们。然后咱们用羊汤给它烫点这个米粉，本来该用粉条的，但是那个家里边没粉条了，这个是江西的米粉。然后把羊肉给它铺点，来点咱们这羊汤，点点小香菜，然后咱们来点这个蒜末，来上一点点生抽，然后撒点辣椒面，浇点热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。咱们来一口这个叫水盆羊肉啊，哇，这种感觉太爽啊！再来一口烤肉。
再来一口烤羊排。咱们给上边稍微来点这个灵魂辣椒椒鸡。这小羊肉啊，哦，哇呀！哎呀，辣椒配小羊肉啊，攒劲的很，我天！哇，太美了！这一口真超满足。咱们稍微来点这个小醋，没有醋的这个粉啊，我突然感觉这个水盆羊肉啊，多少有点贵州羊肉粉的意思啊。我不知道有没有贵州的小伙伴。我天，加点醋以后啊，咱们这小粉啊更加滋润了。我天，这小辣椒弥漫上来了。太完美了！给大家看看这蒜泼羊肉，这个是我的最爱。咱们来一个小馍馍啊，美美丽丽的小肉夹馍。哇天，满满登登啊！在家的话，我天，我这饼不是特别行啊，我感觉快要散了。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的深渊樱桃小口啊。哇，棒！哇，来小瓣蒜，到这儿已经夹不住了。
这就是我为什么不敢多加啊，因为它真的要抻爆了。必须拿可乐顺一顺了。咱们来点这个烤小羊排，味道非常 beautiful。今天突然馋牛腩饭了，正好冰箱里边有点牛腩，冷水浸泡2个多小时，给它解冻了一下，结果好像不是特别成功啊，就这样非常好切。这牛腩有个10几斤啊，咱们好像用不了这么多啊，给它弄上1大半。然后咱们给它切个相对比较大一点的块儿，这样吃起来比较过瘾啊。这一个块儿，这一块儿相当半个拳头那么大。我发现牛腩这个肉啊，涮火锅应该不错，又肥又瘦的。接下来把小牛肉给它简单焯个水，稍微来点水。然后咱们给里边稍微来点料酒，接下来切点葱姜，还是咱们的老三样。准备好块大姜，咱们稍微来点就行，不用太多啊。点缀一下，再来点辣皮子，咱们把浮沫啊给它咻咻的打一下，浮沫撇的差不多啊，咱们把这小牛肉给它捞出。这样把这牛窝骨稍微剪一下，它相对来说，成熟的时候啊，好熟一些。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啊，这2天天冷啊，这油都冻上了。油温3、4成热，咱们把切好的葱姜下到锅中，然后来点黄豆酱，好香。然后咱们把牛肉啊下到锅中，然后反复煸炒一下，放点生抽，老抽上点颜色。今天的肉量比较少啊，咱们用小高压锅，这几个牛窝骨都占了它半壁江山了。非常的完美，
稍微再来点水，然后八角、桂皮、香叶，炒过两姜，搞里头。小火啊，咱们给它压上1个半小时。再准备颗土豆啊，切成小点的丁啊，然后咱们把土豆啊，给它放到锅中啊，盖盖儿，再给它焖上10分钟。小鹅骨，各种小牛肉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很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。咦，米饭没拿米饭。今天这个是下饭菜，咱们做实来上1小碗。好烫啊！来上这么一小块儿。今天的这个肉啊，切的不是特别规则，炖的相当辣火啊。哇，太烫了！这个温度啊，直接要了我的老命了。接下来咱们吃一块这个小窝骨，这个造型多少有点像小鲍鱼啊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啊，这个窝骨啊，在运输的途中啊，就已经有一半已经被撕碎了。油汪汪的，相当 nice 了。咱们给上边来点这个辣椒油。今天咱们吃的斯文一点，就不用上手了。再来上一小块儿，这个肉啊，超级瓷实啊。
由于温度的原因啊，我和这块肉啊产生了极限的拉扯。再来一片咻咻的小窝骨，这块窝骨啊，绝对有我半张脸这么大。耶！失误了。这一坨子相当攒劲了。稍微咱们再快一勺这个牛肉吧，咱们给它直接整上点小辣椒，拌饭 happy， 番腌菜，米饭必须盖，谁盖谁可爱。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咱们好好给它顺口可乐。可乐的泡沫啊，在舌尖颤动的时刻，哇天，超级美妙。